分辨主的真理，明白神的旨意，顺服圣灵带领，献上身体做活祭。这是一个为追求真道的人而设的节目，活祭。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听众朋友平安，非常高兴又能够在今天的活祭这个节目当中一起来跟你探讨圣经的真理。记得在上次节目时间里头，我跟你分享了圣经当中一个事实，就是耶稣已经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战胜了撒旦。基于这个事实，我们就可以得胜邪恶了。在十字架上，耶稣夺去了撒旦攻击我们的武器，就是罪疚。他为我们做成了两件事，就是赦免我们过去所犯的一切的罪，使得我们不再处于我们过去所犯罪的罪疚之中。那其次，他废掉了要遵守律法而获得公义的传统。那今天我们得以称义，不是因为我们守全了律法，而是因为对基督的信呢，是凭着我们对基督的信。因此耶稣在十字架上也为我们成就了两件事，首先他救我们脱离了黑暗的权势，其次他把我们带进了一个光明的国度。这两件事就好像是一个钱币的两面一样啊，那个钱币讲的是过去的钱币啊，如果现在的钱币就是硬币了，一个硬币的两面。我们一方面是脱离了撒旦黑暗的统治，另外一方面又得以进到一个光明的国度之中。在神光明的国度里头，我们可以有份统治一切。因着我们所得到的这个转变呢，耶稣就差派我们出去向撒旦的国度实施他的胜利。耶稣在世的时候曾经给他的门徒一个特别的应许，这个应许对我们今天仍然是有效的，就像往日对门徒一样的。这个应许是记载在路加福音的第十章十九节里头的。圣经是这么说的，我已经给你们权柄，可以践踏蛇和蝎子，又胜过仇敌一切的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那注意了，这个应许对早期的门徒怎么样，对我们今天也是同样的真实的。因着十字架的得胜，耶稣给了我们践踏蛇和蝎子的权柄。这里的蛇和蝎子啊，是象征撒旦的国度的，但是耶稣已经给我们权柄，可以胜过敌人一切的能力。耶稣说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那么换句话说，你们不必害怕，只要信我并依照我的话去行，就必能看见我的得胜显在你们的生命之中了。那今天我要跟你讲的是神为我们这场属灵的征战所预备的属灵的武器，因为我们要面对的征战是一场属灵的征战呢，因此我们必须要有属灵的武器。一切的物质的有形的武器装备呀，比如枪啊、炮啊、坦克等等啊，在属灵的征战当中都是不合用的，用不上的。我们现在来看一看哥林多后书的第十章四到五节吧。保罗这样说，我们征战的兵器本不是属血气的，那意思就是说不是属物质的，而是属灵的。保罗就继续说了，乃是在神面前有能力，可以攻破坚固的营垒。你看呢，我们的武器就是神的能力，有了神的能力，我们自然可以毁灭撒旦的堡垒了。那留意，圣经不是说我们处在一个被攻击的地位上，而是处在一个发动攻击的地位上的。那么也就是说了，
我们并不是留在自己的堡垒后面在那儿防守去抵御撒旦的攻击，我们乃是要进攻，为了要毁灭撒旦的营垒。然后保罗就说了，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人认识神的那些自高之事一概攻破了。无论撒旦在什么地方树立起骄傲、自大、自作主张等等这些堡垒，为了要谁获得他的国度和权益，那么我们就可以用神所给我们的武器去把这些营垒一个一个的击败，甚至是最后消灭。神为我们预备了很多奇异的武器啊！那今天我只是跟你集中在一些我深信是最强大最有能力的武器上。那我这样说啊，除了是有圣经作为根据之外，还有我个人的经验的，因为我要跟你分享的是我曾经在个人生命当中不断体验和操练过的。因此我所讲的不只是神学或者是什么理论哦，更是我从经验和事实当中能够验证到的。我们来看看启示录的12章10到11节，这两节经文是紧跟着撒旦是龙和蛇的启示之后的。经文在这里这么说，我听见在天上有大声音说，我神的救恩、能力、国度并他基督的权柄现在都来到了，因为那在我们神面前昼夜控告我们弟兄的已经被摔下去了。弟兄胜过他是因羔羊的血和自己所见证的道，他们虽至于死也不爱惜性命。你看到了吧，这里是描写信徒最后完全的得胜啊，胜过撒旦和他的国度。那我们留意，这是信徒的胜利。我相信这场胜利是还没有完全实现的，要等到将来才实现。那不过在这个期间，我们是不断的在向前把撒旦的营垒一个一个的攻破了。在刚才所讲的得胜当中，我们看见了带来这场胜利的一些强大的武器。我把这一节很重要的经文给你再读一遍。那经文这么说，弟兄胜过他是因羔羊的血和自己所见证的道，他们虽至于死也不爱惜性命。那首先弟兄胜过他，弟兄就是信徒了，他就是撒旦。那么换句话说，信徒和撒旦之间的这个斗争是直接的，是个别的啊，是一个对一个的。第二，他讲到一个完全的尾声呢，他们虽至于死也不爱惜性命，这是非常重要的。只有一个完全尾声的人才有权柄使用这些武器的，就像一个士兵一样的，当他当兵以后，从那个时候开始，他不能对自己的生命有任何的保留了，他必须准备在必要的时候要把自己的性命都要付上的。在属灵的征战当中，同样的委身和投入也是必须的。那现在我们留意那些武器了，就是羔羊的血、神的道和信徒的见证。那让我再说一遍，这三样武器就是羔羊的血、神的道和信徒个人的见证。我们必须要首先认识羔羊的血是指的什么，因为它有一个旧约的背景啊。对犹太人来说，他们一听见羔羊的血，马上就会联想到逾越节了，他们的先祖怎么样从埃及为奴之地被拯救出来，而他们每年都要守这个节，这是为了纪念那一次的拯救和胜利呀。那我们来看看出埃及记的12章21到23节吧，就会明白守逾越节的方式和羔羊的血所占的位置了。这段经文这么说，
于是摩西召了以色列的众长老来，对他们说：你们要按着家口取出羊羔，把这逾越节的羊羔宰了，拿一把牛膝草蘸盆里的血，打在门楣上和左右的门框上，你们谁也不可出自己的房门，直到早晨，因为耶和华要巡行击杀埃及人，他看见血在门楣上和左右的门框上，就必越过那门，不容灭命的进你们的房屋击杀你们。你看到了吧，以色列人得保全性命，是因为那个时候被杀的羔羊和他的血呀、啊，在以色列民当中，每一位做父亲的都为他们的家预备好一只羊羔，把羊羔宰了，然后把每一滴的羊羔的血都装在盆里头。那现在羊羔被杀了，血也装在盆里头了，但是这不能够保障任何人的性命啊，因为这些血必须要依照神的吩咐涂在门楣和左右的门框上，但绝不能涂在门槛上，因为我们不能跨过那血呀、啊。然后涂在门外的血才能够保障留在屋子里头的人，那就是说人在血的保护之下，人是安全的。然而把血从盆涂到门框上只有一个工具，那就是用牛膝草。这是中东地方到处都可以找得到的一些植物了，他们要用手拿牛膝草蘸盆里的血，然后打在门楣和左右的门框上。那由此可见，牛膝草那虽然是一些普通很卑贱随手可以得到的一些植物了，但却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没有了牛膝草，即使是有满盆的血，也不能拯救这间屋子里头的人呢、啊。在新约圣经，神也给我们一些像牛膝草一样的东西，叫我们把它应用在耶稣的宝血上，这样我们才能够借着血得到完全的拯救。好，明天我们就会讲到如何理解用羔羊的血和我们的见证的道去战胜撒旦的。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话题，看看旧约所讲到的牛膝草到底在新约的里头又是指的什么呢？如果你想知道的话，那么在下次的节目时间里头，你就要按时的收听我跟你的分享了。好了，现在我已经为你准备好了有一本祷告的小册子，因为这本小册子名字叫祷告，这是免费送给你的，欢迎来信索取。记住来信的时候写清楚了本电台的通信地址，你写给夜光明收就可以了。还有一点要求你，把你的回邮地址要写清楚了，要不然这本小册子寄给谁呢？好，时间到了，下次节目时间我们再见，愿神赐福给你。